想要的就要飞翔，却发现自己还没有拥有那种力量。于是你开始选择与现实做对抗，开始不断提高歌词的含金量，每天把唱的音调还有 flow 去欣赏，却发现更多努力根本不能不对方。于是你自暴自弃，开始怀疑自己的能力，每天把自己锁在病的房间里封闭，躺在床上望着对方发挥自己的经历，说自己有天多少父母骄傲的经济，而现在你却不知道应该如何继续，一个人独自烦着到底怎么坚持下去，前往的生活和现实总是有个差距，难道真的不是自己应该学个反击？你麻木的眼神留下了一句写个字的闭上，曾经那个必要不学一起疯狂的自己，为什么现在开始怀疑，选择自暴自弃？难道你更该这样下去，双手自闭，没有目标的你
说，张开翅膀，追寻自己想要的自由，让霸气门靠左手，每天混迹在街头，做自己。